这是我们的一个DDoS 攻击的一个脚本啊，这里提供一下学习的一个思路啊。下面做一下演示。首先，这个是我自己写的一个脚本啊，来看一下啊。在我们软件运行起来了过后，你看到啊，它有几种功能，就是说，第一个，我们通过 IP 加端口的方式去连接目标服务器，对吧？我们这里，启动了一个窗口啊，就模拟一下这个服务器，对吧？然后我们的这个服务器，它的一个我们是用的本地嘛，对吧？然后端口是19730，我们连接，对吧？连接成功有剧本，对吧？然后我们这里用本地来试一下啊。我们这里鼠标右键，对吧？自定义一下方包，延迟时间给它个10毫秒，然后自定义方包，这里就给个1嘛，对吧？就让它大小给它1，你能够清晰的看到我们在发送数据的时候一个感受啊。我们这里，对吧？开始，在开始执行之前，对吧？我们的这里会有一个服务器接收到数据的一个效果啊，就是类似我们 DDoS，对吧？模拟发包的一个效果。我们这里暂停，对吧？然后我们这里方包调大一点啊，继续啊，对吧？你看一下我们的这个，我们现在这个包就稍微大了，对吧？就稍微大了很多。然后假如说我们这里再开大一点的话，对吧？那个数据包就很大很大，大的离谱的那种，对吧？就能达到一个，你懂的吗？那种效果。我们这里在给服务器发送数据包的时候，它每次都是在请求的啊。然后我们这里的话，通过一个 IP 去连接，对吧？每次都生成一个不同的 IP 去连接这台服务器，对吧？实现一个代理隐藏本地 IP 的一个效果。有需要的学员啊，可以来到我网站的，这是我网站啊，创新与技术网啊，这是我网站，对吧？可以看一下我网站的这个教程在这一块，你可以来这一块看一下，学习一下，对吧？就在这个网址，对吧？不免费的啊，这个东西不免费的。OK。